哈哈哈笑一刻吧，功成名就不是目的，让自己快乐快乐就在。有只小猫咪，它晚上不睡觉，叮叮当当整夜闹，它想我。到了大白天，它蹲在沙发角。只有了下课铃，已经约好在操场等你。夏天真的是闷得可以，带你吃吃草莓冰淇淋。如果你有一点坏心情，我为你的小梦圆舞曲，听到这首轻松的旋律。Drive my car to your apartment with a present like a star.
Once again, they got it.